国内的焦点，在昨天晚上举行的2004年大马超级品牌颁奖礼中，大马共有116个品牌获得了认可，其中国产的 Petronas 更荣获最佳品牌奖，成为昨天晚上的焦点。2004年超级品牌是颁发给市场上最受欢迎的品牌，顾客最热爱的品牌，物品的品质以及耐用程度都是评审的标准。一提起 McDonald， 相信从3岁到80岁的人一定都知道 McDonald 在昨晚颁奖典礼的国际品牌组别中荣获最佳品牌奖。除了本地和国外最佳品牌的奖项，主办单位也颁发了10个奖项给突出的品牌。在电讯的组别中 ，Messi 成功获选，而 Mastercard 则荣获金融服务组别的奖项。NTVC 综合报道。好了，华语新闻，明天下午5点再见。我是方若琪 ，Salam Cheerio。